就是很香。满口牛滋滋的那种香。很香，然后脆脆的，就是腌好了它就是本身有那个腌的味道。如果你平时喜欢吃瘦的，然后不喜欢吃肥的，你不要拍这个。如果你平时就喜欢吃肥牛的，就可以试试这个。嗯，我是平时都不爱吃肥肉的，但是这个还可以接受。